在地新闻继续来看台北的北投一间牙科诊所，竟然是无牌的医生咧帮人看诊，唔能帮人看喙齿，搁帮人整喙齿。若讲到这个无牌的医生咧共整喙齿，拢是用超班级的技巧来吸引到人客，但是咧，这个材质真歹，嘛因为密医无受过正规的训练，恐惊拢会整出着大问题。 真专心伫替病人看喙齿，台湾的齿科医生大学爱读6档，爱搁考执照才会使看诊。抑过有人无经过训练就做密医，一般的民众真正是分不清楚。像这些密医可能他是镶牙师出身的或学徒出身的，那这部分他可能会在门口里面或视照里面贴一个很大的牙，但我不会讲我是牙科诊所或牙医，我就弄个牙。那我说我只是在做齿模。 同款是整喙齿，密医甲合格齿科医生收费差真济。密医无牌，一般整一齿唔免3万块，抑过合格齿科医生，依照材质甲需要无共款，一齿一般是3万至15万。另外，若是合格医生，这个用的材质一般都是美国甲德国进口的，也是最近几年来冒台湾的品牌。抑过若是无牌，真可能用到中国较歹的材质。 甚至嘛，捌有密医连五金行的铁钉啊，甚至别人的喙齿拢摕来整，摒俗价吸引民众，其实是充满着风险。如果是密医的话，或许像以前常常是连那个麻醉针的一些针头都是宠物在使用，这个就是最容易那个造成一些传染病的一些传染。 再加上目前国内无规定，干那医师才会使买医疗器材，无牌密医嘛会使买着。 抑过是毋是有确实消毒，这无人知。所以讲，呼吁乡亲找齿科医师甲诊所，拢爱看有政府认证的合格执照，嘛使上卫福部的网站去查询，唔通贪俗找密医，若无影响到健康，安尼就算袂好啊。